这是高手。东山再起，咸时的失败，不免怨叹。路撇着爱较勇敢，有时天的光，有时天的暗，也袂永远这呢惨。白好开人怕人，发水会见重。地路撇人行人，世情才冷淡。想着予人心会寒，叫一声落魄的男子汉，留爱伊冲出万中的难关。东山再起，名声搁流传，永远留予人地流乱。暂时的失败，不免怨叹。路撇着爱较勇敢，有时天的光，有时天的暗，也袂永远这呢惨。注意看，这个爆单王又接到了一个大单，业主想让插座隐于墙面不突兀，这可难为坏了小伙，只好用一个淋浴插座来解决。各位业主下班回家，手机电量告急，却发现充电器还在客厅，这时候我拿出淋浴插座，阁下又该如何应对呢？一进门就能充电，采用高强度复合材料，耐冲击，不易变形，即使在电工师傅开关接线的野蛮操作下，也能保持稳定，避免接触问题，还拥有首张超薄高强度安装版开关优品认证证书，质量有保障，让你随时充电无忧。家里插座不够，要拉插线板，结果地上电线乱糟糟，看着心烦，还担心安全问题。或者家里的开关插座和家里风格不搭，感觉就像是穿着卫衣配了切尔西，这不仅仅是个插座，它是你家居风格的点睛之笔。微曲的面板，简约的设计，跟家里的装修简直是绝配。沙发旁平时想放一个电热水壶，小插座都是头几头，根本容不下两个大插头，就没法给手机充电了。这时候有了大孔距设计的淋浴插座，让两个大插头都能舒舒服服的插上，再也不用为了谁先谁后纠结了。还有晚上准备睡觉的时候，手机、平板、阅读器都要充电，但床头的插座总是不够用。这种带 USB 的无孔插座可以大大提高充电效率，有的小伙伴喜欢插个小夜灯啊、蓝牙音箱什么的，也超级方便。厨房等地方有电饭煲等高频率使用的电器，可以选择这种带开关的无孔插座，一键断电，安全更有保障。不但可以减少插头插座的插把磨损，手上有东西的时候摁开关也比拔插头更方便。淋浴的这款带开关的插座还能将开关和无孔插座分开使用，开关可以作为控制开关单独使用，老房子电位没留够的情况下，可以一个电位实现插头加电灯开关的功能，生活更方便。最后，各位业主请牢记，安装插座要考虑插座的位置，确保它们在方便使用的地方，避免被家具遮挡。大功率电器如冰箱或空调，最好单独用一个插座。对于有小孩的家庭，选择带有安全门的插座，可以防止小孩误触电。视频里展示用的淋浴开关插座，除了颜值高、类型齐全，比一般薄款插座更结实耐用，价格在薄款插座里也十分友好，超高的性价比，是您家居装修的不二之选。现在的水电工不内卷都不行，要是不整点花活，还真镇不住场面。因为啥也不懂的业主，居然要求电工用线管在墙面上做造型，要不是看在一天800工钱的面子上，估计所有电工连看都不会看他一眼。他先是在光滑的墙面上抹上一层厚厚的水泥砂浆，按他们的话说，这样能有效的预防开裂，并且做出来的造型更加漂亮。等干透后，麻利的将牌卡钉在槽子内，牌卡需要做成密密麻麻的形状，这操作让人看得头皮发麻。接下来他又开始了迷惑的操作，居然用角磨机把线管切平整。此刻大哥的脸上笑容已经压制不住了，洪荒之力都已经用上了，这千八百转的实在是于心不忍。
为了不让业主看出端倪，他的手艺主打就是一个不走寻常路，不过效果也是实打实的，哇塞加哇塞。这操作让一旁的业主看得眼花缭乱，双眼直冒金色的小星星，直夸男人手艺精湛。咱先别说这工钱有多香，就这手艺，一般人想破脑袋也想不出来。男人也是靠着这种另辟蹊径、不走寻常路的手艺，经常接到一些匪夷所思的活，别人都是干1天歇3天，而眼前这位大哥每天接活接的都双手发麻，从他嘴角压不住的笑容就可以看出一二来。不过话又说回来，男人这活虽然看着让人觉得头皮发麻，但活搞得却是有板有眼。一旁的业主此刻好像已经恢复了部分理智，当场提出了疑问：县管这样一刀切，你的良心不会痛吗？套上直接不能用吗？男人用师傅训徒弟的语气告诉业主，请不要质疑我的专业，就这活他只保3年，让业主把心放在裤裆里就可以了。大家觉得这个活搞得如何呢？后期会不会有开裂的风险呢？有懂行的老铁赶紧评论区探讨一下吧。他会魔法吧，让我无法自拔，不懂得悬崖勒马，让我体会吧，这爱恨的落差，爱是绚烂的烟火，遗憾是一线昙花，鱼儿飘飘，船儿也摇摇，请带我去远方，再看看他的笑吧。现在我无依无靠，失去了的怀抱，你离开的每天，我都是煎熬。他会魔法吧，让我无法自拔，不懂得悬崖勒马，让我体会吧，这爱恨的落差，爱是绚烂的烟火，遗憾是一线昙花，鱼儿飘飘，船儿也摇摇，请带我去远方，再看看他的笑吧。现在我无依无靠，失去温。这活我很满意，漂亮的要死要死的。果然是牛人不走马路，超人外穿打底裤。就是这位其貌不扬的小伙，去到工地应聘大师傅的职位，要求老板月薪2万。在场的老师傅一听，忍不住哈哈大笑，说小伙年纪不大，吹牛的本事却不小。我们这些老师傅做了20多年了，加班加点也才拿1万5，你开口月薪2万，从来未见过如此厚颜无耻的人。小伙说，虽然自己才30出头，但是他却有着25年的施工经验。老板听后更为吃惊，眼睛瞪得比我拳头都大，一副满脸不敢自信的表情。刚喝在嘴里的82年普洱茶猛然喷溅而出，老板也未作言语。为了考验他的真本事，随即说，要是在1天内你能制作出一件让我满意的架空回填，每月多给你加5000都不是问题。小伙面对老板的考验也是不慌不乱，话音刚落，他便拿起工具开始了他那精湛的操作。他的动作娴熟自如，切割过程准确无误。小伙对自己的技术还是很有信心的。原来小伙从小就成长在一个瓦工世家，5岁就开始跟随隔壁王叔叔学习瓦工技艺，怪不得他如此张狂。话不多说，接下来让我们喝着82年的可乐，沉浸式观看小伙能不能制作出一件令老板满意的作品，让我们拭目以待了。整个制作过程非常精彩，当成品出来的那一刻，肯定让你惊叹不已。明白为什么说牛人从来不走马路。小伙他手艺好，业务越来越多，最近想借点钱升级一下自己的装备。朋友对我说，可以试试抖音钱包里的放心键。打开抖音，在我的界面下进入钱包点放心键，点击激活额度后，跟着要求进行申请，最高额度20万，等资金回来还上就行。视频到这里，由小伙纯手工制作的创意架空也接近尾声。既然帅气和美丽的你已经看到这，希望能动动你发财的小手，点个免费的爱心支持一下，你们的支持就是手艺人持续创作的动力，非常感谢。怎么样，是不是有点创意呢？
那么大伙说，小伙子手艺是否能拿到月薪2万5呢？真是公鸡头上顶青蛙，顶呱呱。这年头遇到不懂装懂的业主，真的是让人挺无语的。这位电工被逼得在地上画起了圈圈，要不是看着业主给的工钱合理的份上，这位经验丰富的电工说啥都不会多看他一眼，非要让小伙在水电上大做文章。好在小伙见多识广，用卷尺作为支撑点，再用笔来画线，换成一般的新人还真不一定能搞得了这位业主。俗话说，拿人手短吃人嘴软，所以小伙也只能这么搞了。不过这水电做的让人看得后背发麻，这么干难道不怕后期楼板开裂吗？有懂的老铁赶紧在评论区发表下见解吧。把交叉点开好槽之后，工人小伙开始在开好的槽内钉上管卡。你还别说，工人小伙这么做的手法还是值得一看的。徒手将水电做的横平竖直，将其做成层次分明的形状。一旁的业主此刻还在不停的念叨，让小伙按照自己的意图做。小伙只得不厌其烦的修改，满足业主无脑的各种要求。该说的都说了，不听劝的业主依然我行我素，让工人大叔按照自己的想法做造型。小伙不慌不忙，一手拿瓦斯枪，一手小鸡玩的那叫炉火纯青。用一句话来形容，真是公鸡头上顶青蛙，顶呱呱。就是越看越觉得这活干的有点悬，后期开裂我觉得是避免不了的了。业主的想法其实也很单纯，那就是花高价请一个听话的工人做一个花里胡哨的活，为的就是比邻居家的水电更加抢眼。这想法也真的是没谁了，不到1天的功夫，这个水电就算做好了。大家觉得这么漂亮的造型，业主以后还要铺砖吗？是不是以后家里来个朋友，就把地板翻起来看看，让朋友夸赞一番？知道的老铁赶紧评论一下吧。